8月28日，星期五，新郎来了，你们出来迎接吧。攻读圣马窦福音。那时候，耶稣对他的门徒说：天国好比10个童女，拿着自己的灯出去迎接新郎。他们中5个是糊涂的，5个是明智的。糊涂的拿了灯，却没有随身带油；而明智的拿了灯，并且在壶里带了油。因为新郎延迟，他们都打盹睡着了。半夜有人喊说：新郎来了，你们出来迎接吧。那些童女睡都起来，装备他们的灯。糊涂的对明智的说：把你们的油分些给我们吧，因为我们的灯也要灭了。明智的答说：怕为我们和你们都不够，你们更好到卖油的地方去，为自己买吧。他们去买的时候，新郎到了，那准备好了的就同他进去，共赴婚宴，门遂关上了。末后其余的童女也来了，说：主啊，主啊，给我们开门吧。他却答说：我实在告诉你们，我不认识你们，所以你们该醒悟，因为你们不知道那日子，也不知道那时辰。上主的话。各位教友青年大家好，我是吴乐之愿玛利亚修女，今日同大家分享的福音是10个童女的比喻。在这个10个童女的比喻当中，有5个童女是明智的，有5个是糊涂的。在福音当中，耶稣喜欢用婚宴去做比喻，因为婚宴当中新娘是代表住教会，新郎就是代表住基督，基督和教会之间的关系。在这个福音里面讲到10个童女为了准备迎接新郎的来临，他们都带了油灯，所以一开始的时候，这10个童女他们为了迎接新郎都是做好准备的，他们都带了油，但是因为新郎的迟来，他们10个都瞌了眼瞓。所以我们看到他们10个都做好准备，但是也都因为他迟来而大家瞌眼瞓瞓着了。所以这5个明智的和这个5个糊涂的童女有什么分别呢？他们的分别就在于那5个明智的童女，他们有为到新郎迟来作准备，不单止做准备迎接他，也都准备了如果他迟来的时候，他们要带多点油。耶稣基督跟我们说了，他会再来这个世界上面，基督第二次降临是我们信友所相信的，我们都期待他第二次的来临，但是没人知道耶稣第二次来临的时候是几时。就正如这10个童女，他们都没有想过新郎会迟来，所以他们就瞌眼瞓。这里也都象征着我们在等待基督来临的时候，我们是怎样去生活的呢？我们在等待耶稣基督来临，但是他又未来的时候，我们有没有放松懒散？有没有好像耶稣这样说，在福音里面他经常都说，明智的人就是听他的说话而去实行的人，就是明智的人。愚蠢的人就是起屋在沙上面，风一吹屋就会倒，他们因为没有将屋起在一个坚固的土地上面。所以在这个福音里面很重要去提醒我们一样东西，是关于准备。我们怎样去准备自己去迎接耶稣的来临呢？我们作为教友，很多时候会有一个很大的诱惑，就是将我们的信仰
同埋我哋嘅生活分开，就好似我哋成日听到嘅星期日教友，就系我系教友，只系星期日嘅时候，而星期一至六我就系一个普通嘅市民，我系一个普通嘅爸爸，信仰好似同我冇咗一个关系，一个紧密嘅关系。但系实际上，我哋嘅生活嘅中心应该系信仰，我哋生活中心嘅希望或者我哋生活嘅目标，亦都应该系我哋嘅信仰。我哋生活唔只系为咗要赚钱，为咗食饭，为咗生存。我哋生活系我哋期待天国嘅来临，我哋生活系我哋等待我哋将来获得永生嘅天堂。呢个系我哋生活应该要有嘅真正目标。但系就好似呢个十个童女一样，佢哋一开始嘅时候都知道自己嘅目标系乜嘢，就系等待新郎嘅来临。但系因为新郎来迟啦，佢哋就开始瞌眼瞓。咁我哋嘅生活又如何呢？我哋有冇记得信仰先系我哋生活嘅中心？我哋每日所最重要嘅就系准备我哋去迎接耶稣基督嘅来临呢？即使我哋唔知道佢几时嚟到，但系就好似福音最后嘅一句说话入面，就系因为我哋唔知道日子系几时嚟，所以我哋更加要醒悟。耶稣亦都有讲，嗰个时辰嘅来临就好似小偷一样，小偷你都唔会知佢几时嚟噶，所以我哋时常都应该要作好准备，要警醒。所以今日喺福音入边去提醒大家一样非常重要嘅嘢，我哋千祈唔好将天主喺我哋嘅生活当中攞走。如果我哋嘅生活嘅中心唔系天主嘅话，我哋嘅生活就变得毫无价值同埋毫无意义。如果我哋生存唔系为咗天主，或者生存唔系以我哋嘅永生为目标嘅，我哋所做嘅一切都会冇价值，亦都冇任何嘅功劳。我哋感谢天主俾咗一个恩宠俾我哋，让我哋能够领洗成为教友。但系呢一个宝藏，呢一个珍珠，你哋有冇好好咁去保存？直到最后的那一刻呢？所以让我们去效法那五个明智的童女一样，我们不单止在领洗的时候接受这一份的信仰，我们也都要作好准备，警醒，好好地去生活，听耶稣的教导，实践他福音的教导在我们的生活当中。这样无论耶稣几时来到都好，我们都是作好准备迎接他的童女。Oh,